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美舰为何刚创南海就被中国海军定位？内情曝光。1月17日晚，中国海军054 A 型导弹护卫舰黄山舰570在我黄岩岛12海里内海域，经过识别查证，警告驱离了擅自进入的美国霍珀号导弹驱逐舰。应该有很多中国军迷会注意到，无论在西南沙岛礁还是黄岩岛附近海域，美军舰几年来的每次擅入，都会在第一时间被中国海军战舰、军机发现、查证，直至驱离。那么，我们的海军是如何做到在200多万平方公里的广阔海域，每次都能及时准确发现异常情况，并迅速做出反应呢？其实，在此次事件发生的第二天，解放军报的一篇报道，碰巧回答了这个问题。霍珀号导弹驱逐舰 DDG-70 1月17日晚擅自进入中国黄岩岛临近海域。中国海军目前在南海方向部署了至少两架国产最先进的空警500预警机。此外，海军还装备有空警200预警、运八海上警戒机等侦察预警特种飞机。不过，在去年以前，海军只有北海舰队海空猎鹰团一支预警机部队。自去年以后，南海、东海舰队相继组建了本舰队预警机飞行团。1月18日解放军报的报道说的就是东海舰队一名护卫舰舰长登上预警机，学习预警机与水面舰艇强化末端融合，联合查证识别不明目标的事情，让驱逐舰、护卫舰舰长、作训参谋等负责作战训练指挥的军官登上空中预警机，是中国海军自去年开始摸索的海空联合预警引导新思路的具体措施。公开报道显示，最先开展这种联训的是南海舰队，训练区域就在南海，而且南海舰队去年十月间的联训更彻底，舰长登上预警机的同时，预警机空中管制员也登上水面战舰，海军空中预警机与任务舰艇进行组网舰练，预警机成为舰艇在空中的眼睛，水面舰艇的视野由此扩大数倍不止。这一联合作战方法一点也不新鲜，但对于中国海军来说，尤其在装备了真正全功能、全视野的空警500预警机后，起步却也是刚刚开始，让空管员与舰艇指挥人员互相换岗学习指挥，就是为了在装备硬件达到联合预警引导、联合行动要求之后，海军的一线人员也必须适应技术进步带来的作战思维、临战决策方面的巨大变化。打个比方，空警零下500预警机机内显示舰面上的庞杂信息流，执行任务时的信息处理流程，海军驱逐舰、护卫舰指挥员、作战指挥中心舰员就并不熟悉，甚至可以说陌生。虽然现在中国海军综合数据链、三军通用数据链等通信传输设备已达世界先进水平，但空中、水上平台各自操作设备的人如果互相之间只能鸡同鸭讲，那么获取的敌情数据再丰富也没用，因为对方需要花较长时间判读。在预警机、水面舰艇部队熟练掌握互相之间的信息传输处理流程后，海空联合行动在发现、跟踪和识别外军军舰、飞机方面的作用就开始显现出来。去年12月的最新卫星图下图显示，中国海军在南海方向已经部署了至少三架空警500预警机。海军南海方向特种机基地到我国最南端曾母暗沙直线距离约1800公里，正好在空警500预警机的作战半径以内。空警500最大航程约5700公里，流控时间可达10小时。那么目前的三架空警500，如果在每架都保持良好妥善率的前提下，只要有需要就可以对南海空域实施24小时不间断巡逻。空警500可以同时跟踪处理60到100个目标，而且涉及空中预警、指挥引导、电子侦察和情报搜集于一体的多功能飞机。它与我国海南岛、西南沙岛礁地面雷达一道，基本搭建起南海海空域防空预警体系。有了这一海空一体，
岛礁固定与空中机动预警雷达相结合的实时警戒网，海军在南海执行战备巡航任务的军舰可以获得前所未有的高精度引导，也因此可以比以前单靠舰载雷达搜索时少跑不少冤枉路，查证识别自然更为高效。打个简单比喻，以前海军战舰就像拿着一个手电筒在黑夜中搜寻，如今则是开着不止一个探照灯扫射整个海空。预警机除了探测范围比水面舰艇大得多，识别不明飞机、舰只目标的属性也比舰艇快很多。目前中国海军主要采取空警500等预警机在某个空域巡回飞行，054A 型护卫舰等水面舰艇则在某个海区巡航，两者相互配合，以获得更大监控范围的战备巡航战术。中国海军建立海空联合预警引导体系、作训机制等速度很快，但毕竟时间还不长，所以在维护我国南海、东海等海域主权和权益时，日常战备巡航与对突发情况的处理正在不断验证海军的新体系、新战术，有成功经验可以进一步总结推广，若有问题出现也可以及时找到解决的办法，并对装备进行改进，对人员进行再培训。来源：强国网。